今日嘅 ET 個股推介咧就係中興通訊，編號763。經濟日報嘅投資熱話組揀選原因就係 5G 新基建係未來規劃嘅重點方向。隨住 5G 政策進一步深化，進一步利好設備需求，股份係關注中興通訊。就中興早前中標 5G 的項目，就營運商市場份額持續提升的。今年7月份中興在中移動發布的 5G 700Mbps 無線網主設備集採中標，中興通訊在今次的招標之中市場份額就是31%，比去年移動 5G 二期中標份額明顯提升，競爭格局是持續優化的。就這個走勢方面，中興近期呈現三角形形態，建議是26元附近吸納，目標先看前浪頂31.75元，跌穿24.5元就減持的。